好的，今天我们用这个普通的船长啊，据说这个普通船长是随着几个版本的更新，也是现在目前最强的一个船长系的角色。他主要是这个射速很快的，很牛逼。以前是沙齿船长伤害比较高，但现在不是了，初始的这个最牛逼。初始的这个我根本没用过几回啊。一来就 GG 了。船长其实是要比那个仙人掌要强的，狙击来说，主要是仙人掌这个近战比较捉急，船长近战是闪射的。看来都用这个，看到没有？哎，你走开了，跳起来样子也比较滑稽。这里好吵啊！啊，上一期也是有同学告诉我，船长也是可以起飞的，主要是利用他的那个炸弹爆到天上去，那一下是可以上房顶的，是吧？那我们就要玩的像个狙一样啊！爆了一下头，27点伤害，射速真的可以啊！又爆了头，哇，这么屌！也是被撸了，被撸了。哎呀，撸了我好痛啊！玩鸟，玩鸟。本体没血了怎么办？玩鸟呗。可以可以，一上来的表现绝逼可以。爆死你！没死，还不死，助攻，变成球，这，你们的小据点吗？没了。还不死啊！这射速可以的，真的可以的。只看到一串数字。哎，你别挡我的视野啊！王八蛋！屌，这个角色真的屌！再玩一波鸟。听说你要从这边攻？听说你架在上面啦？
我还能炸一下，别死了。我靠，那个橘子好硬啊！没了！快走！我杀了几个啊？我刚进去杀了11个了，最高17个吧，应该是。足见这个船长的威力啊，牛逼！我最近在贴吧里也看到这个，哇，也看到《花园战争2》有什么新角色了，好像是一个火焰树桩，一个树桩，就是有点像那个植物的一个 BOSS 啊，拿加特林机枪的一个树桩，有点像那个。然后还有一只飞羊，这两个不知道什么时候出来啊，新角色。哎呦，你都过来了啊！人头我抢到了，还有你，不要以为我没有看到，这里不安全，换一个地方。4枪，开虚无了。不行啊，这远距离准度不够。快跑！不变了行不行啊？爆掉算了。这个东西加防的嘛，我本来是想开个这个玩意儿逃生的。哎呀，直接被炸死了。哎呀，着火了！我靠，哪个王八蛋坑自己啊？
哥也火力全开了，还有谁？谁敢比我凶？哎呦，一个都没炸到，结果看似很牛逼的出场，完了完了，加炮，还有谁？我就想知道还有谁。进进进进！炸死你们这群王八蛋！想站点，行了。我觉得这很无耻啊！就是最后的时候，开这个桶子进去炸，本来这个桶就很难很硬，对吧？然后这个炸一下范围的，看我的钩子。之前有个20万的现实包没了。我靠，这好骚啊！哥就是要骚一点，很符合我的风格，骚的一逼。可以了，就这样骚。仙人掌里边比较强的一个是未来仙人掌，一个就是初始的了，其他都一般。那个禅宗仙人掌被削了伤害，也就一般了。这个角色不像船长啊，是纯打掩护的，基本上很少进点，射速很快的这个东西。Come on！讲道理，打小僵尸3下，爆头是30啊。我就瞎鸡巴撸，撸死哪个算哪个，又撸死一个。有的时候你的射击技术不好怎么办？那就撸啊，那就是一个字干。射得多了总会射得中的，对吧？是这么说吧？所有射击游戏的一个通用的一个小技巧，就是瞎鸡巴射。跑，你跑不了啦，一堆人在抓你。一堆人抓他。唐宛如，哇，这是英雄啊！这个，
让我跟你单挑。哎，我的人头。哇，简直是屠杀，看不下去了。居然还传送！这波飞机开的负分。跑了，全跑了。我的发型是不是太出挑了？很招打，好像是哎。一个没炸死。哇，这边火力高能啊！哎，帮我报仇！哎，我看到他来了，我想和他拼一下。其实这是一个愚蠢的决定啊！人家近战了，我和他拼个毛啊！这是狙啊，哪有狙去拼人家近战的嘛？不科学。想想也是，我靠，你怎么上去了啊？哎，这也会出剑？啊！我怎么过来的？我是不是传过来了？我靠，这早餐快拳有点屌啊！牛逼牛逼！变成捅我打他才4点血，不可能撸得爆嘛，根本就。哎，中了我的雷，好。
这里不好。我靠，这个飞弹屌啊！跳。掉，准。不，别这样拼。哎，叫你站在这种地方阴人。
哎，这怎么持续时间那么长啊？不要误伤到我！漂亮！问题是没有人进啊。得要有人进啊！刚刚那个狙击位置不好。我靠！大炮架门口撸了好多人啊，好像。又僵持住了。这人操作挺好，还叫那个，死了。完了完了完了！完了完了！这一僵持住就很难了。在这个服务器打非常有这种打守望先锋的感觉啊，就是不像以前在这个国服打，就二了吧唧的。这边可能老外玩的好一点啊。就玩到后面，就像我以前在国服打，我从来不站点的。可能我也是被这些外国友人感染了吧，就大家一起冲这种感觉啊。以前国服就是各玩各的。来，船长实在是强啊，不得不承认。继续用船长，太屌了！刚才对手方有船长的话，哎，我要不换一个吧？我想想，这个初始角色好像没有那么屌，试试。
那个电超人的这个光线算是废了。这个应该还有点前途。一般初始角色都不会特别弱的，再弱也最多是个中庸的。3点伤害，那好吧，不能把它当做射击的玩啊，毕竟是这个，哎，人不多，毕竟是近战的。哟，哎呦，还没死呢你！我把它当近战的玩，可是他近战又会被那个食人花吞，哎，这又很尴尬。近战最屌的还是食人花吧。屌！我知道这个角色怎么玩了。以前误区啊，总是把它当做射击的玩。屌不屌？你还敢架？屌不屌？哥教你打铁拳，我跟你说。屌，太屌了！以前怎么没发现呢？以前就是 biu biu biu。又杀了一个，我靠！我觉得只要不遇到食人花，其他人和他这个近战，没人打得过他。血又厚，对吧？跟人家拼血。原来我以前用的都是错误的打开方式。他这个3连击是不是最后一下伤血最夸张？你干啥？45最后一下，哇，还可以打得很快。鞭尸，我血没满。加一个，你在这哔哔哔啥？哎，你别走啊！哥，你别走！哼，我要杀你，你还给我跑！打死你！原来这个角色这么好啊！哎，这么屌！这划分就变了，就像打格斗了。那个漩涡那个技能我不太喜欢用，人多的时候可以用，人少就没必要。人少你上去撸他，没人救他的。人多的时候呢，这个东西比较拉仇恨吧。然后你防御会获得提升，基本上死也死不了。
又杀了！我靠，才3个啦！感觉有点欺负人啊！我是不是该换个主啊？那我们换个主机吧，这个太坑爹了。再换个主机用一把这个超人啊！哎呀，拿不到了！哎，拿不到了怎么办？那我们下一期再用那个吧，再用那个那么屌的，用个烤玉米。我没机会换了，人满了，怪不得。猛不猛？哦，我错了，我不该这么猛。刚觉得自己很屌，然后就被乱枪打死。这我一进来就要跪了，你们真的是腿啊！不行，我要站的英勇。我要站的英勇！哎呀，没人进。啊，再开一把。找到组织了。发现这帮家伙全用初始角色。好，过去。超级脑袋。终于到你了。早餐脑袋。你可以把它当做是一个有一定远程能力的近战角色啊，这个前提条件一定是近战角色。
把他纯当远程的，那队友肯定觉得你这人很坑。以前这个电超人是可以当做这个远程的，后来就不行了，伤害是没了。这什么啊？这什么东西啊？我这角色适合打巷战，巷子里特别屌。哦哦。我是破坏传送门的英雄。哦，舍身搞门啊！我们守着，我们几个人守着。你不要来阴的好不好？这种兔猪动都动不了。这个可以当做位移技能来用，有的时候跳过墙啊什么的挺好的。爆不死，4点血。哦，他架起来了，我听到了。给你个惊喜！双杀 ，double kill，triple kill。哦，我要死了！哦哦哦！毒物齐发。大嘴花是我唯一不敢惹的，个200的血在他眼里就是一坨翔。刘总，你过来，你们2打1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这有个缝，是不是可以过去的？哎呀，我靠！哎，在这个缝这里好尴尬，好尴尬。刘总，你过来，哎，我怎么莫名其妙就伤了？什么情况啊？他救我吗？哎，我怎么死了？该死的家伙！龙弄掉了。这生化好克我啊！我这角色不像唐马瑞那样可以晕他一下，我这角色打生化没有什么好办法，只能跑吧？应该是有办法吗？跳和跑吗？掉血掉的贼快，哎，你们的活动范围也仅限那边了，过不来了。
对过急了。要赢了。我在这里放波挺好的。哎，我想把他杀了，我中陷阱了。哎，各种郁闷，都是被神华搞的。其他角色要杀我还真挺难的。不过最后也是守住了荣誉。开出来一坨垃圾。